大家好，我是肉乙。那大家都知道，十二月之后呢，就是很多节日的时候，很多的大品牌啊都出了很多彩盘。大家我们看到这个桌上，然后呢，这些系列都是很限量的，所以大家也是要抢要快。我们首先介绍这个这边这一条，它是奢华系列的品牌，这个是 YSL 的。最近呢出的这些限量的系列啊，它的颜色啊其实都是很基础的颜色，所以不会因为它是限量的彩盘就不会不好使用，或者是这些颜色你平常用不到。那这个呢是娇蓝的彩盘，有没有？颜色都是很亲民，然后呢都很有气质的感觉。再来就是肌肤之钥的这个很有艺术感包装的彩盘，然后呢它也是眼颊做结合。那大家我们看到它这个系列的色系都是今年很流行的土色调哦。再来是 Bobbi Brown 的彩盘，它里面全部都是眼影，但它最特别的地方是中间有一个很大的亮片的眼影，所以很适合在派对啊，或者是你要画龙点睛啊上亮片的时候使用。最后就是这个厉害的Tom Ford 手拿包系列的彩盘。那 Tom Ford 呢，它就是每年只会出两次的这种彩盘，夏天的时候都会出比较暖色调，那冬天它会出冷色调的感觉。那最主要是啊， Tom Ford 呢很会处理光影，所以它每一个眼影的颜色或腮红的颜色，它的光影都会不同，所以会让你彩妆在脸上呈现的很有层次感。接下来呢就要介绍这种比较复古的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超级马里欧？可爱吧，它也是超级限量的哦，植村秀的，它也是有分腮红和眼影，那它都帮你搭好了，有冷色调和暖色调。另外一个就是 Pony 的，看得出来它是什么吗？如果在我这个年代应该知道它是录影带。然后呢我等一下呢就会用它来画这次的 party 妆哦。还有呢就是这种艺术系列的Rumiko 呢，跟日本的画家联名的这种彩盘啊，综合盘的系列，像 Rumiko 的这个彩盘呢，它呢，大家有看到吗？上面有眼影，还有蜜粉哦。下面呢这一排呢，就是底妆、遮瑕、修饰，它可以帮你一次搞定的四个底妆的颜色。然后另外一个也是 Rumiko 的。就平常我们也可以带随手带出去的这种很可爱的小包包，这也是跟日本画家结合的，然后它也是里面什么样的系列的产品都有。那现在我就要用 Pony 的这个彩盘来画派对妆咯。 Pony 的这盘呢，它都是金属色调，它除了很亮眼之外，它也很好做晕染，技术没有很好的女生也我觉得也很适合用金属色调去练习画眼影。第二个步骤呢，我就是要用这个紫色来画眼尾的部分，眼尾七字形的部分，所以上面会画在眼尾，下面会画在下眼角的地方。其实呢整个眼睛如果全部都太咖啡太土的时候，会让人家感觉有点点暗沉，所以你眼尾如果加一些这种冷色调出来的感觉其实会比较明亮，肤色也会比较好看。再来我要用这个银灰色的来打亮我的眼头，然后我们也是用在这个眼头的七字部位去做打亮，打完往上面延伸，再往下面延伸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最后我要用这个里面唯一的雾面的这种眼打眼窝阴影的颜色。那金属感的眼影呢，可能会让东方人的眼睛看起来比较抛，所以我们就拿这个雾面的眼影，把眼窝的这个地方的轮廓做出来。这时候呢，你的眼睛深邃度就会跑出来，眼窝凹进去的地方，拿这种松刷。然后你往内压就可以压到你的眼窝，如果眼睛脂肪比较多的女生呢也是有眼窝，不用担心，你就拿这样子的刷子，然后呢往下看，稍微压一压，压到有凹陷的地方就知道它是眼窝了，然后你就可以顺着你的眼球这样子把眼窝打出来，然后往后延伸，然后前面的地方呢可以从这个眉头的地方稍微打到鼻影的地方，它就会让你的鼻子看起来也比较挺哦。
彩盘里面的这两只金属光的唇釉呢，先上红色这个，然后再上蓝色这个。像这种红色的唇釉啊，比较建议大家上的时候是让它晕染的方式去上，因为红色呢容易让人家看起来比较凶的感觉，或者是比较有距离感，所以今年非常流行那种晕染式的上法，在上下唇都点三点，然后你可以准备一支这种松软的刷子，用松刷呢去晕染呢，就是能帮助你的那个唇缘的地方比较没有那种很锐利的线条。你看我的那个唇边的部分看起来就没有那么锐利。在今年呢，会看到很多这种蓝色啊、绿色啊，很夸张的颜色。其实呢，都不用去害怕，因为这种颜色呢，它除了可以让你整个嘴巴变成蓝色之外，你加在红色，刚刚我擦的红色的那个唇釉里面，它是不是就会变成紫色？那今年呢，就很流行紫梅色的口红。等一下呢，我要用这个颜色来变成超级嘟嘟嘴。它可以上在我们那个唇峰的最上缘的部分，除了呢，它可以让你的唇线的线条感更柔和化，它的那个亮度也会让你的唇峰制造一个亮点。那这时候光线打下来的时候呢，你的嘴巴就会往上翘，所以这时候你的嘴巴就会很嘟的感觉。带上一些小配件，我们就可以去参加 party 咯。